叫下一站天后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在座的广东人多吗？多。哦，那没事。那各位哥呀，看不到。那要不放一首歌？好了，就是主打一个就是热爱，就是我是还挺喜欢粤语歌的，但是就是本人就是学艺不精啊，但是表达一个热爱和致敬，好吧？下一站天后。在白天掀盖听爱侣，冥想有种顾盼气候，在台上仰我唱，美比风光更厚，人气八过非洲坡，即使有天开过唱，谁又要唱，他包到应唱，仍然放肆把我压场，不恋爱就怎样唱，几多爱过靠我唱，还是勉强，太轻如何发亮，难卡卡去爱拽一瓶地心温柔地唱，还行吗？特别害怕就是这个粤语就是唱的不标准，但是真的粤语歌还是挺难的。然后下一首歌呢叫做天若有情。匆匆此生多少情与愁，只愿与你长相守，无边丝雨细如愁，朝来寒雨几回眸，你在哪一方停留，天若有情意无情，爱到最后要这么冷静啊今天。好，下一首阿楚姑娘。难得就是这个呼声很高，这个是为什么想听啊？好听高音，因为之前唱是吗？就因为之前唱过初恋。为什么初恋是我们的初恋？哦，我想好，帮我给个调。阿楚姑娘，乡村的风里弥漫你的香，风吻过的口红欲盖弥彰。阿楚姑娘，是。你可记得我年少的模样，今夜你会不会在远方，人够花为我守望。好，下一首叫做到不了。这首歌是应该是范玮琪的一首歌，然后之前这首歌应该是在我初中的时候还挺经常听的一首歌，所以选这首歌的朋友还是可以的啊，比较懂我。来一个调。我找不到，我到不了你所谓的将来的美好，我什么都不要，知不知道，若你懂我这一秒，我想看到我在睡着那所谓的爱情的美好，我轻轻的依靠，紧紧守牢，不敢老。
为谁而做不为谁而做的歌，这个我记得也是我之前好像在练习生时期有翻唱过的一首。对，谁说的？好啊，嗯。一首开往早晨的午夜。好，噔，开往早晨，曾相约那么黑的清晨，曾相约那么黑每个清晨，曾阻挡每个梦每一道门，终于也可能无限可能自由发生，曾相爱那么真，功败垂成，曾无人的诚恳，每个恋人终于承认，这是情。